大家来看，这就是张小虫，动来动去的虫。大家看一下，那一个人呢，需要奶嘴到这种程度。注意看他的嘴多凶，看他的手，苦恼啊，非常的苦恼。现在的小虫，张小虫，他非常的苦恼 ，He's very very angry, very frustrated。看还要揉眼睛哦。好，当他现在吃到了以后呢，再拿起来试试看。还要很苦恼的样子，好啦，满足啦，是吧？好的，好的。